大家好，欢迎收看 UGINX 8.0编程之建模入门篇视频教程第141讲曲线工具之艺术样条功能的精讲。艺术样条这个命令呢，在我们编程中用的是比较少啊。如果假如说你是做产品设计的话，你就会经常用。那么我接下来给大家讲解一下我们的一个艺术样条的这个用法。首先，在我们曲线工具里面，这里面有一个艺术样条，就是这个命令，艺术样条啊。你如果不会用的话，你就把这个命令给调出来，在我们的曲线工具里面把它调出来。那么艺术样条呢，也可以直接选择插入下拉菜单，这里有个曲线工具，这个地方有艺术样条。其实还有一个命令是样条曲线，这个样条跟我们的艺术样条其实它的功能都差不多，但是这个艺术样条更好用一点啊。而我们的样条呢，像以前做逆向造型的时候啊，我们习惯上用这个命令啊。等一下我们再详细讲解一下这个样条。我们先说一下这个艺术样条怎么用。首先点开艺术样条，然后呢，这个时候我们选择指定点，它这里有个通过点和通过极点。通过点的话就是，如果你采用通过点的话，你就直接指定这个点。好，那我们这个就直接创建出来了。好，这个阶次的话改成3。如果假如说你改成1的话，它就只是像直线一样这样连着过来的。改成2，你看，这就是我们那个节点。当你把它改成根据极点，你就可以看到，是吧？这个就是两阶两阶的方式来创建的。如果你改成3呢，改成3的话，那这就的话，这种就是我们3阶，是吧？当然你只有3个点的话，就做不了4阶啊。点数越多的话，你才能够做多阶。一般我们这个阶次的话，这里面的话设到3就可以了。然后我们现在来看，我还是用通过点的方式来创建。好，这里我们改成3阶，然后第一个点、第二个点、第3个点、第4个点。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创建我们这个样条曲线。样条曲线主要是用在做曲面造型、做逆向造型的时候使用。好，你看这就是我们的样条曲线啊。这个命令很简单啊，但是它也没有那么简单，因为我们这个命令它比较实用的地方，它是有很多的一些设置。首先我们看第一个设置，这下面有一个什么呢？封闭的。这个封闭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如果你选了这个点之后啊，你选完之后它就是一个封闭的，它指定了3个点就是封闭的这个线。如果你把封闭关掉，它就不是封闭的。好，那下面还有一个什么呢？我们下面还有像这个匹配的节点，这个不用去管它。这里面还有个约束到平面，这个约束到平面是什么意思呢？关于这个约束平面的话，我们先给大家画一个正方体讲解。我先画一个正方体，因为我们的艺术样条它主要是用来做空间的曲线用的啊。比如说我想要做一个艺术样条，我以当前的我们正方体的这个点进行创建，比如说这个点啊，这个正方体这个点创建一个点，这里创建一个点，这里创建一个点，这里创建一个点。我们来看，如果你直接选择这个点的时候，在这个地方它选的是视图的话，就是你点在哪里就在哪里创建这个样条，你的点在哪里它就在哪里创建样条，是吧？啊，这就是视图。如果假如说我们改到约束到平面，我想把我们这些点约束到这个面上面来，那你这里可以定我们的坐标面嘛，坐标平面，我定到这个面，那我刚才所创建的点是不是就落到我们这个平面上来了？我刚才所创建的点是不是落到这个平面上来了？这就是约束至平面的意思。也就是说，你不管选哪些点，你想落到某一个平面，那你就用这个约束至平面啊，就是你任何一个点，你创建了很多个点，是吧？随便创建，你不管创建多少个点，但是我就想把它的这个点约束到某一个平面上来。你看，
好，我把这个约束到这个平面上来，那这些点是不是就落到这个平面上来了？我们再来看一下，我先创建这个样条线，是吧？它目前是空间的状态，是吧？但是我如果选择约束到这个平面，它是不是就创建了，就约束到我们所指定的这个平面上来了？好，这是约束至平面的意思。那么我们再来看第二个，这下面如果你把约束至平面给关掉，那这里还有一个视图，视图的话就是你点在哪里，它就创建哪里做我们这个样条曲线，是吧？这个样条曲线它就是属于我们的一个空间的曲线咯，就是我们的空间的一个曲线。那这个就是根据我们这个点来创建的，也就是说你有多少个点，那么它就通过这个点连起来了。比如说我给大家画几个点，做逆向造型的时候这个命令会经常用的。好，我这里面创建了几个点，好，有了这么多个点，那我通过我们的艺术样条，好，这个时候我如果是用视图的方式，那我选这个点啊，注意你选的时候你要用这个现有的点捕捉到我们刚才所创建这个点，它就会连接我们这个点创建一个样条曲线，是吧？这个样条曲线它是属于空间的曲线，就是这个意思。但是如果假如说你这里面指定到我们投影到哪个方位，比如说我要投影到 XY 平面，那我就输入 J 啊，不是，你要先选择我们这个 J 平面，你选了这个点，它就自动投影到我们的 J 平面上来了，是吧？你看我选了这个点，它是不是就自动投影到我们的 J 平面上来了？啊，它并没有选到这个，就是自动投影到我们的 JXY 平面上来了。你可以看，它自动投影到我们的 XY 平面上来了。啊，如果还不理解的话没关系，我们可以这么做。我选择样条曲线，好，这里我选择 J 平面，好，我捕捉到这个点，你看这个点是不是投影下来了？投影到我们的 XY 平面上来了。因为这个 J 平面的话就是我们的 XY 平面了，我选择这个点，它是不是投影下来了？我选择这个点，它是不是投影下来了？是吧？全部投影到我们的 XY 平面上来了，就是这个意思啊。如果我现在投影到 X 平面的话，就是我们这个就是我们的 YZ 平面，是吧？这个时候呢，你选这个点，它就自动投影到我们的 YZ 平面去了。投影这个点，它是不是就投影到我们的 YZ 平面上来了？是吧？投影到 YZ 平面上来了。选这个点就自动投影到我们的 YZ 平面了，就是这个意思啊。所以一般来讲的话，像我们这些区域我们都用不到的，像什么约束至平面啊，以及我们这个 Z 轴、Y 轴、X 轴，还有我们的一个这些都用不到，一般默认就是用视图就可以了啊，除非你做逆向造型，你才会用到专门的要投影到哪个平面上去。好，那接下来我们这个后面还有个移动，这个移动是什么意思呢？我们可以给大家理解一下。我选择适量，好，我选择这个方向，那这个点是不是可以沿着我们的 X 方向移动了，是吧？它可以绕着我们的 X 方向进行一个移动，是吧？假如说我把它适量改成这个方向，它就可以绕着我们的 Z 方向进行移动。这个点可以绕着我们的 Z 方向移动。像这里面的话，基本上用不到的。一般我们做样条曲线主要用在什么时候呢？主要用在就是根据我们的点连这个样条曲线。第二个呢，我们需要进行一个设置相切。什么意思呢？我接下来给大家说一下它的一个实战的用法。比如说我们去补面，在实战过程中我们要去补面。好，那现在呢，我们想要做一个曲面的时候，我需要将我们这个边线跟这个边线连接起来。
或者把这个边线跟这个边线连接起来。一般我们都是用通过桥接曲线来做的，一般是通过桥接曲线，是吧？桥接曲线的话，你先选择这个边，再选择我们这个边，啊，这个时候你桥接出来的这个线，它是保持基相切的关系的，保持基相切关系。其实我们桥接曲线就是跟我们的样条曲线是一样的道理。我选择样条曲线，我选择这条线的端点，捕捉到我们这条线的端点。注意，你要选这条线啊，这里面有好多条线，你要选择我们这条线。啊，我们再做一下，因为你选的时候很容易选择不要的这些线。我们把这个辅助点关掉，捕捉到像我们这条线的端点。啊，哎，你看，因为我这个地方输了这个不对啊，我们重置一下吧。默认的话，我们要用视图的一个平面啊。我选择这条线端点，是吧？选完之后，这里面有一个单击鼠标右键基相切，再选择这个基相切，它就是我们的样条曲线做出来的。它做出来跟我们的样条曲线其实是一模一样的，是吧？如果你假如说你不设为基相切，你设为基0，是吧？它就只是直线的连接，所以我们要设为基相切。可能有些同学说，哎，老师，你看样条曲线也可以做出来，那为什么我们用桥接曲线呢？是吧？你用样条曲线也可以做得出来，那为什么我们用桥接曲线的？因为你用样条曲线太慢了嘛，是吧？你要用样条曲线，你要这么做，先捕捉到我们这条线的端点设为基1，再捕捉这条线的端点设为基1，是吧？但是我们用桥接曲线的话，就一步搞定了。桥接曲线你在这里选，注意这个地方相切符值不要设，都设为1。那么我们这条线就是基1相切，我们可以把它颜色改成红色，你对比一下看看，跟我们样条曲线做的是不是一样的？是不是完全一样的啊？没有区别吧？所以大家一定要记住，如果对我们两条曲线进行一个相切的连接的话，你可以用样条曲线，也可以用我们的这个桥接曲线。但是可能有些同学说，那如果我要做曲面造型，我们的样条曲线一般用在什么地方呢？那么接下来老师就要详细给大家讲解。我们先来给大家讲一个案例，比如说这样的一个案例。那这样的一个案例呢，是我们的一个曲面造型。曲面造型啊，就是说你一般做曲面造型的时候才会用得到，是吧？你看我这里面这个曲面，它首先得有这个样条曲线，有它的一个交叉曲线得出来。那这个线是怎么做出来呢？这个就是通过我们的样条曲线做出来的。那我首先把这个删掉，我先把这个线删掉，我们看看这个样条曲线怎么做。啊，我把这个点也干掉。这个点的话是通过我们的截面曲线做出来的，截面曲线做得出来。我们前面讲过了截面曲线，那现在我们来用一下，选择插入，来自体的曲线，这里面有一个截面，我选择要截的这个线，我要在这个线上面截我们的这个点。啊，这里绕着 Y 轴。啊，不对，这个地方啊，不是节点呢，搞错了。这两条线，是吧？你看，啊，这是我们前面讲过的。你首先要截出来我们这个点，
好，解出来这个点之后，接下来怎么办呢？那我要做这个样条曲线的话，那么你就可以通过我们的插入曲线，这里面有个样条艺术样条，然后我们选择第一个捕捉到这个端点，是吧？这里面你可以设为 G1， 是吧？然后捕捉我们现有的点，这个点，这个点，这个点设为 G1。可能有些同学说，哎，这个做是做出来，但是我们这个相切的不对呀，你看你这个怎么往里面切了，这个方向不对啊，怎么办？记住，方向不对了，我们要解决办法，我们要解决啊，怎么解决？把这个约束打开。好，第一条线我们要这个方向是吧？我要相切，把它反向，不就可以了吗？接下来第二条线不要相切，第三条线不相切，第四条线不相切，那这里有个指定切线是吧？指定相切的这个线是吧？你要跟这条线相切嘛？因为我刚才选了，所以我不需要选反向，是不是就出来了？它就出来了。可能有些同学说，怎么这里面凹的那么深呢？我把这个改一改就可以了，是吧？我改到3，改成截线的话改成3就可以了，不要改的太多就可以了。那这边的话也是一样的，记忆相切，捕捉这个点，捕捉这个点，记忆相切。待会我们要把这个方向改一改，这个底下这个方向也改一改就可以了。然后这条线也是一样的，记忆相切。把这个方向改一改。好，你看我们这个样条曲线是不是就做出来了？啊，做出来之后呢，我们再进行做曲面。当然，这个曲面的话，我们后面会详细讲解怎么样做曲面的一个方法。啊，我们做的时候不要把这个单条曲线打上钩了，我一次性把这个线选上。好，你看，当我们做曲面的时候，1、2、3是吧？这个第一条引导线，第一条引导的交叉线，你要跟这个面相切。然后我们这个主线串都是不相切的，是吧？第一个引导线我们要跟这个面相切，第二条要跟这个面相切。你看，这个面是不是做出来了？可能有些同学说，哎，老师，我为什么这个面可以保持跟它相切呢？相切的话，就是我这两个面之间保持很顺滑的过渡啊。你要记住，面跟面之间也可以相切，是吧？这两个面之间相切的话，你看它的一个整个的一个面的一个效果是特别光顺的，这就是相切。那我们这条线的话，就是我们的辅助线，所以在我们一般做曲面造型的时候，我们要保持相切的关系，因为我这个面要跟它保持相切，所以我们的这个边线要保持相切，因为你面是通过这个边线得出来的，你如果边线不相切的话，你这个面怎么可能能保持相切呢？假如说你这个地方你不相切，是吧？你这个面不相切，你觉得你能保持相切吗？你看，你不相切的话，是吧？你就是能保持相切的话，这个跟我们这条线是不贴在一起的，是吧？它跟我们这个面并不贴在一起的，是吧？假如说我不设为相切，我设 G0 的话，我们这个面才跟这个线贴在一起的，是吧？你就是把它强制性设置相切了，它就跟我们这个线不会贴在一起的，记住。所以为什么我们做图的时候我们要保持这个线相切呢？就是这个意思啊。这个线扭曲的话，说明我们这个相切错了。就这个意思啊。所以样条曲线一般主要用在我们做曲面造型过程中啊，曲面造型过程中。
关于它的一个灵活的一个使用的话，具体你要做曲面造型的时候，你就可以用得到啊。你先把我今天讲的这个课把它掌握就可以了。记住一个点，我再详细讲一下这个样条曲线的一个用法，就是说它首先要保持有一个线，一个相切的这个线。打个比方，我这里有一条线是吧？好，我现在想要画一个样条曲线，比如说我的样条曲线它是绕着我们这个线的端点跟这个线的端点跟这条线的端点，我们连一个样条曲线，然后我们样条曲线跟这条线相切，跟我们这个线相切，又跟这个相切，怎么办呢？那我们来看，我捕捉到这条线的端点，再捕捉到这条线端点，再捕捉到这条线的端点，这个时候我们想要保持相切，第一条切线，好，我们就直接到这里面来，你把是吧？列表是吧？你把这个打开，然后我选择这条线，它是不是就保持相切了？然后第二个点，我想跟我们这条线相切，我改到这条线，是不是就保持相切了？第三个点，我要跟这条线相切，啊，这个时候我们发现这个方向错了，那你就反向。好，现在我们来看，我这个样条曲线是不是就有3个方向相切了？就是说我们这一条线呢，跟我们刚才这个直线是相切的关系，是旋滑过渡过来的。然后我们这个样条曲线的一个波峰啊，是吧？这个曲率是跟我们这条线是相切的，那这个样条曲线是跟这个地方相切的。啊，可能有些同学现在还不能理解，以后你要是做曲面造型的话，你做产品设计的话，你就明白老师这个今天讲的这个概念啊，就明白我这个意思了。好，本节课讲解完毕，更多精彩请看下一节。